嗯、好，我是你们大太阳伞恋人寝室的，我终于又录上了我的 vlog 小生活了。为什么今天要录呢？是因为今天刚工作完，然后在那个，嗯，嗯 <laughs> 什么意思啊？待会儿呢，我要卸个妆，然后卸完妆之后呢，就要带你们去吃我来查查必吃的东西。哎、啊，已经心心念念很久了，待会儿吧，我先卸妆。 好，下来卸妆了。最近头发就是说越来越长了，已经有点留不太住了。不知道你们喜不喜欢啊？嗯嗯嗯、我是一个卸妆特别快的人，搓吧搓吧,吧就没了。哎呦、嗯，收！为啥要不拿呢？现在才拿？ 头，呀、啊，啊啊啊！嗯、啊，我就这么出发去吃饭了，完美。待会儿见，嗯、哦。我这么穿有点感觉像是打架一样。我最爱的外套，八百年都穿这个外套。 天呐，要去吃饭了，好开心！我们现在就是说，在过去的路上。为什么我最近说话就是有一股很烦的味道？你感觉到吗？了疲惫？不是，就是说什么就我们就是说就是真的假都是不是挺烦人的？不是烦人，是网络用语就用的比较多，是不是用的太多了？有点？还好啦，所有人都这样讲话。所有人这样讲话。 现在就是在去饭店的路上，我现在也很丑吧？没有眉毛啊？没有眉毛？没有眉毛？那个后期老师帮我加一下。哎，叮叮。哇，好熟悉的地方呀！我看到了，汉克，汉克。 我在长沙的妈妈。Hello，老板娘。好久不见。好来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好姐妹，好姐妹老板们的大沙江道的大老板。 嗯、是,是,是素的，我们真的吃到下次到了。坐一下啊，上菜，我们好上菜吧。嗯、好嘞，谢谢。我就是已经来吃到，就是跟老板娘成为好朋友了。上、嗯、课，上课，咖喱，h 爱我的最爱，哇，好好吃啊这饼，是吧？太好吃了吧？最爱大骨头，嗯、哈哈，<laughs> 炒饭，开吃。其实我们是不是可以跟老板娘要个那个加盟店？对，你看北城还有还有叫谢老板，叫谢谢你，谢谢、嗯。嗯 一定要名 <laughs> 还是那个味道。<noise> 行了，我觉得我今天。 拍摄应该不会有什么输出，因为吃到好吃的美食的话，就不会太想说话。然后就是我要去吃饭了，吃完之后再跟你们说吧。我们待会儿见啊，拜拜。帮、哦、我按一下。就是说我想要再点一份牛爆虾，但是我的工作人员不让我点，他觉得我是一个眼大肚子小的人，所以我一定要它吃。嗯、最后一只了。 都是你的，我一年没吃。哈、嗯，笑啥呢？干什么？我也想吃。干嘛？你吃不了，你妈不让你吃。让我闻一下。你真的好坏啊你！<laughs> 做的好端正啊！不可以。 来看我、啊，看我也不给你吃。非要咖喱家看我，我就让他吃。真是够了。完美。嘿嘿，咱们有完整听完一首歌吗？

来现场的支持，特别感谢，感谢大家。今天其实有很多很多的感触，我但是我说不上来。就我发现一件事情，就是，之前我真的很会输出，怎么说不能说很会吧，就是很喜欢，就是跟大家分享心情啊什么的，然后发微博都可以讲很多很多的话什么的，但后面都说不出来。 唉反正总而言之呢，今天真的挺开心的，挺快乐的，因为确实已经很久没有，没有发、呃、小生活 v l o g 了嘛，因为可能重心放在了其他的地方，所以就没有机会跟你们大家分享。嗯，想要跟大家说声抱歉啊，因为呃那个。 本来在生日当天是，嗯、呃，要跟你们大家聊天的，对。但是因为我当天回家了之后，确实身体不舒服，就是发高烧了，确实没有力气，就是跟大家聊天了。嗯，然后，嗯、呃，感谢大家，就是，嗯、呃，二十七号那天来陪我过生日，嗯。 然后这一次也很开心，终于能跟家人一起过生日了，就感觉现在身边吧，有很多很多爱的包容，嗯，反正呢，总感觉有很多话想说，但是呃都说不出来，对，然后我要睡觉了，梦里见，嗯，希望下一次跟你们相遇不会太久。 也希望下一个作品你们不会等太久。嗯、好了，反正就大概就是这样了。希望你们大家会喜欢我今天带来的小生活 vlog，也希望你们今天能开开心心哦。然后我们下次见，各位晚安。